相关监管要求及维护3、4、7号楼全体业主办理房屋权属证明的权益，引发业主撤回阳台改造工程施工。他说上建的一些是这个然后这施工这会业主呢，中检媒体的图片显示，在部分业主家中，施工方直接把树的阳台敲掉，同时还敲掉了一部分客厅阳台，新装修房子里一片工地模样。甚至一些没有更改密码锁密码、业主在外地的房屋，被施工方直接打开房门进入施工。然而，这个豪宅项目的问题不止于此。按照政府部门的规划，小区中的很多绿地竟然是市政绿地，7栋楼要被分割成为4个不能联通的独立区域。业主李女士，以后是公开绿地，等我们跟外面的人是一起共用，我们是要出了小区才能去享受原来他说交付给我们的绿化，但是业主去规划局看了，这个应该是把我们分割成4个小区4个地块，2栋楼之间的间距就是我们唯一的绿化。在这个曾经宣传时既有瀑布又有花园的封闭式豪宅小区，之后还将可能建卫生间等一系列公共设施，能不能保证原先的容积率、绿化率，可能都要打问号。看来他们这一系列行为是否涉嫌欺诈？新建社会上记者多次联系陆传及上海华东万兴区有限公司方面，对于方法会得到回复。业主们说，受到公司给业主们交房时为住和参加车上写的，也许购买的这个成本的套牢本事已经通过政府部门的认证质量，但如今这些后果却都由业主们来承担。千万豪宅拿不到产权证，小区配套变市政绿地，如何解决？中国之声将持续关注事件进展。北京市东城区、西城区和通州区路侧停车位全面启动电子收费。这次重要的变化就是区分道路车位为居住停车和出行停车2种。我们比较熟悉的白实线停车位和以前一样，车主可以正常停放，并按照电子收费对应进行价格。而这个长期线停车位则是为周围的居民提供的。电子收费呢将带来哪些变化？